为方便大家更加了解对 MOS 管的选型，今天 VB 给大家介绍一款 N 勾导 MOSFET 的产品，型号 BSP296-VB， 产品特性：电压等级 100伏， 电流等级 5A， 门源电压范围为 20VGSV， 阈值电压为 2-4伏 ，RDS on 参数在 10伏 下。RDS on 为 100μω， 在 4.5伏 下 RDS on 为 120μω。 BSP296VB 是一款 SOT223 封装的 N-channel 勾导 MOSFET， 用于电源开关、 LED 驱动、电机控制等。这就是 BSP296VB。 好了，今天 VB 的产品介绍就到这里，喜欢的话大家可以点点关注，有任何疑问或者需要解答的，欢迎大家评论区留言。